要知道，阿尔弗雷德·希区柯克最著名的恐怖片之一《群鸟》比大白鲨还要吓人。虽然鲨鱼看起来更可怕，但遭遇猛禽的可能性要大得多。它们能够从高空突然袭击。不过，世界上攻击人类的鸟类并不多。相反，有羽毛的鸟类会捕食啮齿动物和大型动物。现在，我们将看到猛禽狩猎和猛禽相互搏斗的最精彩瞬间。我们现在开始。鹰科家族包含着60个品种，它们的速度都很快，可以说是非常的快。但其中速度最快的是游隼，这是一种无所畏惧、精于计算的猎手，几乎栖息在地球的每一个角落，除了南极洲。这种掠食者的翼展达到120厘米，游隼的水平飞行速度达到每小时100公里，不算太高。但在俯冲飞行时，这种鸟的速度可达每小时390公里，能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攻击受害者。这只鸭子静静地坐着，浑然不知自己已经被一只嗜血的掠食者选中为猎物。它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击中了鸭子，几秒钟后又回到鸭子的尸体旁，开始了它的大餐。没有鸟能比得上游隼的速度，它几乎把一只鸭子从海燕的嘴巴下面偷走了。在这段视频中，您可以看到游隼正在与如此大型的鸟类进行搏斗。很少有人知道，乌鸦的智力水平可以媲美海豚或黑猩猩，它们也有爱玩的天性。乌鸦经常把积雪覆盖的屋顶当作滑梯，与其他动物玩耍，甚至用树枝、松果或石头制作玩具。然而，在大多数国家，这些鸟类被认为是邪恶的化身。尽管有时乌鸦和老鼠之间的打斗看起来非常有趣，例如，在这些图片中，您可以看到乌鸦试图抓住老鼠的尾巴。这条蛇今天过得很糟糕，很多乌鸦围着它，开始一只接一只地啄它。这只乌鸦决定和蛇1对1单挑，当然，这是一个风险更大的举动，但乌鸦并没有放弃。在这段视频中，乌鸦有一个非常强劲的对手——苍鹰。您认为乌鸦没有机会吗？这段录像显示，一只乌鸦突然袭击了一只老鹰。如你所见，这次攻击非常成功。苍鹭是一种非常好奇的鸟类，观赏起来非常有趣。民间传说赋予它们智慧和敏锐的洞察力，这与事实大致相符。这些鸟一点也不笨，它们是娴熟的猎手，主要以青蛙和两栖动物为食，但有时也以啮齿动物为食，有些种类甚至会捕食其他鸟类。现在你可以看到一只苍鹭正在捕食一只地鼠。一开始，它只是看着猎物，然后就抓住了它。在这段视频中，您可以看到一只罕见的黄鹭，它成功地从蛇那里夺走了鱼。虽说它幸运地叼到了鱼，但鱼还是掉进了水里。但这只苍鹭很幸运，它成功地把猎物整个吞了下去。这只苍鹭钓到了一条很大的鲶鱼。但有时苍鹭也不得不把它的长腿收起来。普通鸭表明，勇敢比体型更重要。
鹤视苍鹭的近亲。猫走得太快了，但这是个错误决定。鹳鸟狠狠地啄了它的脸一下。然而，鹳鸟不仅能赶走猫，甚至还能赶走鳄鱼。鹰被认为是最危险的猛禽，它的时速可达240公里。尽管在许多人看来，这种大鸟是在地面上缓慢盘旋，之所以会产生移动缓慢的错觉，是因为它的飞行高度非常高，超过700米。当两只老鹰在空中搏斗时，其场面甚至比空中体操运动员的表演还要精彩。就看看这两只吧，它们好像已经为这个绝妙的魔术排练了1年。在这段视频中，您可以看到老鹰用它强有力的爪子抓住蛇，并将其牢牢抓住。是的，鹰的爪子能够应对更大的生物，比如狗，这真是罕见的镜头。一只鹰紧紧抓住一只蜥蜴的背部，像骑马一样骑在蜥蜴身上。这次狩猎可以说是最丰富多彩、最壮观的一次。白头鹰一开始失败了，但接下来的尝试却很成功。兔子对老鹰来说是相当容易捕获的猎物，但老鹰围着猎物转了一圈后，不知怎么就改变了攻击的主意。白头鹰一次又一次地攻击苍鹭，经过短暂的搏斗，受害者被打败了。鹤鹌鹑是一种相当大的猎物，所以在打败这种鸟后，老鹰会饱餐很长一段时间。这种猛禽甚至可以对付一只小狼或狐狸。如果让你列举最嗜血的鸟类，你首先想到的不可能是鹈鹕。然而，它们的喉囊不仅能装鱼，还能装较小的鸟。它们吃鸽子毫不留情。八哥是一种体型较小但非常好斗的鸟类，它们会和其他鸟打架，也会自相残杀。这些争斗相当激烈。蜥蜴勇敢地与鹩哥搏斗，但不知从哪里又飞来了一只鸟，它突然抓住受害者，把它拖走了。在这段视频中，您可以看到一只大杜鹃鸟正在捕食一条蛇。这些鸟属于布谷鸟科。猫头鹰是最神秘的鸟类之一，在有些地方，它被称为智慧的象征，而在其他地方，它们则被认为是邪恶的化身。也许这更接近事实，因为猫头鹰是嗜血的掠食者，它们以啮齿类动物为食，用顽强的爪子抓住啮齿类动物。它们把猎物带到巢穴里，然后在那里吃掉。一只绿雉在路上袭击了一条蛇，并成功将其击退。你能想到这只鸟如此凶猛吗？事实上，绿雉也是一种猛禽，它们几乎不会飞，但跑得很快。许多人喜爱的海鸥也是捕食者，但在这段视频中，我们可以看到它们不仅会捕食，还会表演各种把戏。即使是美丽的天鹅，对鸟也颇具攻击性。这只天鹅很快就让鸭子知道谁才是老大。最后，向大家展示一段滑翔伞飞行员捕捉了一只秃鹫的视频。幸运的是，这次令人惊讶的相遇被记录了下来。
在这个频道中，您将看到动物世界中有趣的短片。如果您喜欢此类内容，请关注并观看频道上的其他视频。